这怎么操作呢？怎么操作这个？要看看怎么操作，看看其他的地方多冷。据说马祖2度呢，2度很冷啊。来按右上方3个点，不对，按这左边3个点的左边，然后来看底下有个加号，有没有？加号，按加号，按加号哦，然后可以是你看世界各国也可以自己打字啊。这里面没有北京呢，别的手机城市有出现什么北京呢？台北还是台南、新营、高雄，是这样吗？高雄呢，好像写凤山呢。来，马祖，然后来按右下角那个，哎，对呀，那个就是收讯了。哎，怎么不见了？不是有搜寻吗？按搜寻，怎么搜寻这么久也不出来了？什么原因呢？是怎么操作啊？不要有表情符号，操作这么久为什么搜寻那么久没有出来啊？只有马祖这样，搜寻那么久都没有出来呢。有，底下有没有看到北干呢？这样也不是，南干呢？这样搜寻也没有看到说温度几度了，据说2度了，没有看到，要怎么搜寻呢？缺水的时候还要坐公车，带那个塑胶水桶去那个，还要爬山的人，坐那个公车都有爬山走山路了，然后到那个福澳地区还是哪里啊？忘记了，那个有专门给人家洗澡的店呢，洗澡洗完了，然后再去买那个水，买水用塑胶桶20公斤的吧，装好，然后再提到那个公车站，坐公车回到阿兵哥住的地方。马祖民国70几年的时候，1到2度呢，当兵的时候1到2度。今年113年，公元2024年1月份了，20几号，马祖说也有2度了，
也有1到2度。